主汉2024年7月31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。圣殿的功能，圣经咱做来听读。历代志上卷17章第10到27节。大卫住伫王宫，伊对先知拿单讲：你看，我住伫品香茶的宫殿。毋过上主的约柜踮伫布边。拿单对大卫讲：你想要安怎，就通去做，因为上帝甲你同在。迄暝，上帝话临到拿单讲：你去甲大卫我的仆人讲，上主安尼讲：你毋通去圣殿互我住。对我带以色列人上来遮到现在，我毋爱住伫殿里，拢是对即个布边到迄个布边，对即个会幕到迄个会幕。我甲以色列人同行的时，减捌对倒一个牧养我的子民的士师讲：你若无甲我去品香茶的殿，今日就甲我的仆人大卫讲：上主万军的统帅安尼讲：我对牧场拣调你，互你无过饲羊，是要互你做我的子民以色列的统治者。你无论去倒位，我会甲你同在，消灭你面前所有的对敌。我一定互你有名声，亲像世间的伟人遐尼出名。我要为着我的子民以色列准备一个所在，甲因安顿，互因徛起伫家己的所在，无阁受搅扰。无阁亲像早前我命令士师管理我的子民以色列的时代，受凶恶的人欺压。我要互你的对敌拢降服。我阁宣布，我上主要建立你的王朝，到你的岁寿满，转去你的祖先遐的时，我要选立你的后代，你的一个囝来续接你。阁要互伊的国稳固，伊要为着我起圣殿，我要坚固伊的王位，直到永远。我要做伊的爸，伊要做我的囝。我无要互我的挚爱离开伊，亲像我捌互挚爱离开你前迄个王。我嘛要互伊永远治理我的子民，甲我的国。伊的王位会坚固到永远。那咱就照上帝启示的话，拢甲大卫讲。大卫王就入去会幕，坐伫上主的面前，讲：主上帝，我是啥人？我的家算甚物？你竟然带我到即个地位？毋若安尼，上帝啊！你阁眷顾你奴仆的家的将来，主上帝啊！你款待我亲像尊贵的人，你真清楚你的奴仆，你互你的奴仆得到的尊贵，我大卫还有甚物话通讲？上主啊！因为你的奴仆的缘故，搁照你的旨意，你有做遮个大事，搁互人知遮个伟大的所在。上主啊，照阮所听见，无一个会当甲你比，你以外无上帝。世间竟有一个国亲像你的子民以色列，上帝，你有救赎因，互因成做你的子民。你做极大搁通惊的事，互你家己得到荣耀，因为你有赶着列邦离开你对埃及解救出来的子民。你互你的人民以色列永远做你家己的子民。上主啊，你搁做因的上帝。上主，你对你的奴仆甲伊的家的应允，
愿你照你所讲的实现，予伊永远稳固。愿你的名永远坚固，受尊最大。讲，上主万军的统帅，以色列的上帝，真正是以色列的上帝。搁你的奴仆大卫的家，要伫你的面前建立。我的上帝啊，因为你有启示你的奴仆，你要建立伊的王朝，所以你的奴仆好当伫你的面前祈祷。上主，只有你是上帝，你用这个福气应允你的奴仆。但你欢喜赐福你奴仆的家，予伊伫你的面前永远稳固。上主，因为你已经赐福，你会永远得到称赞。圣殿的功能，大卫伫政治和军事方面日趋稳定，定都耶路撒冷了后，就将约柜迎入布边。大卫想要为着上主建造圣殿，上主却讲伊袂通建殿，因为伊伫战争中间留真侪人会死。建造圣殿将来会是大卫的囝所罗门的工作。大卫只会当伫太平盛世的时，为着建殿做准备。先知拿单向大卫传达上帝的上述启示，搁较重要的是，上帝应允大卫王朝将永远伫立以色列，伊的王朝永远存续。了后，大卫的感恩祈祷重述上帝应允，伊求上帝世世代代巩固伊的王朝，予伊的后代永续做王。对神学角度来看，这段经文将圣殿的建造连结伫大卫家族永续统治的政治神学顶面。大卫王朝照着建造圣殿，表达对上主的忠心，将上主所托付统治人民的权力连结伫救赎历史，甚至伫第一圣殿受毁以后，受了回归故土之民重建第二圣殿的时，建殿的工程上款受看做是对上主忠心的象征。对所罗门王献殿的祈祷文通发现，圣殿的功能在伫崇拜、祈祷、得上主赦罪、祝福，搁有宣扬教导的功能。伫这牧会期间，教会挽两遍拄着道路拓宽，致使教堂受迫拆除。因为安尼，教会需要重建一座敬拜上帝、宣扬福音、教导信仰的新教堂。伫建筑设计的开始，建筑师一再向阮磋商，最后以教会的功能为取向，询问教会的需要。尽管当初时教会经济困境，毋过感谢主，伫结合真侪兄弟姊妹的力量，后来顺利完成新教堂的建造。2023年，笔者去日本旅游，幸运节是参观兵库县淡路岛的海之教堂，这是由享誉国际的知名建筑师安藤忠雄所设计。伊还设计一系列出名的教堂，亲像风之教堂、光之教堂。总是其中除了位店内版的光之教堂，伊正式名称是触摸春日丘教会。有信徒伫聚会以外，其他的教堂和日本真侪饭店附设的教堂同款，
拢只是为着举办婚礼和观光用途去做尔。近年来，台湾各地也兴建真侪美轮美奂的教堂，亲像东兴海洋温泉酒店小教堂、玻璃纸教堂、布地高跟鞋教堂、玉井白色教堂、北门水晶教堂、太平湾海上教堂等等。不过，这个教堂的功能只局限伫观光旅游、举办婚礼等用途尔定。对伫安尼，咱毋是这个教堂的所有者，无方便做评论。但是咱身为基督徒，拢清楚知影，无所不在的上主无时无刻拢甲人同在，伊并袂受时间空间的限制。咱伫任何所在，拢会当亲近伊。咱搁较盼望，信徒伫身踮教堂的时，伫静谧美好的氛围下，通心无旁骛，搁较单纯来亲近上主。默想，教堂主要的功能是要互人亲近上主，较毋是以艺术感的设计做中心。教堂主要的功能是要互人亲近上主，较毋是用艺术感的设计做中心。咱来祈祷，上主感谢你的恩典救赎，也感谢你，互台湾正教会信徒通踮舒适的空间敬拜你。求主互我独独亲近你，无甲眼光聚焦伫教堂的华美舒适。奉主耶稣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